要唱两天，你什么时候和我赛一场？这里跑赢全场馆下所有的菜店老板，我是邓华。你车都没有吧？你个赛啥？这个就不用你操心了，只要你敢跟我赛一场，车我有的是。不管你卖啥车，你都永远不要像音乐这一辆车。等你有车了，再来找我。走。哎，买谁？今天家里了啊，这有家里档，跟你小车一样，这有家里档。上坡拉工具的人，你往上一挂就，有家里档。现在老板把配件、电池啥的给我们一装，就可以开回家了。感觉这个电池很草率，直接放在箱子里面装进去。这叫什么？野居青年。野居青年。对。我说的吗？看到过是吧？赶到小农院吗？对对对。我说面熟，这个就是面熟。这是你的店。啊、嗯，那给我们优惠一点嘛，咱也算是半个熟人嘛。那屋里边全是木头做的吗？啊，对，我从头看到尾。你也不是本地人嘛？你这是哪个地方口音？我东北的。啊、嗯，对哦，这明显是东北口音。房顶弄个大猫。嗯，哎，你还是个老粉。我跟你说，我看过你全部的嘛。啊啊，从你从第一天改造一直到最后一天。那你这一期可能会看到你自己。车还是挺不错的，但是有点太过于朴素了，都已经烂大街了，我们给它搞点花样。看，买了这么多车贴给它安排上，用你那火火的嘴唇性感。经常看见路上有人在车上贴这个野字，但是我觉得我们是最适合贴这个的。妹，作为一个低调的车手，这两个字必须得有。车改完了，效果比这些车强太多了。虽然变化不是很大，开在路上回头率还是挺高的。出发去挑战高桥良田。那就开始吧，哼，等着看我的尾灯吧。瓶子落地，比赛开始。起轮加速，巴赫的上坡，板车终归是板车，地起轮加速虽快，但终点前的这段上坡才是这场比赛的关键，看怎么办。地起轮加速，灵敏，好像啊，造型准备，叹气加速，跟你小车一样，这一家里大，上坡拉工具的人一往上一翻。
还说是长安区第一板车王，也不过如此吧。就是这个叹气加速也就那样嘛。I used to say I lived my life a quarter mile at a time. And I think that's why we were brothers. Because you did too. You're so stupid.早上我上次不是说我小老体了？没事，哎，跟新你骑不是新的吗？还行，行，哎，挺好，行，嗯，走这么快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挺好的，挺好的。哎，嘿，我这个车装垃圾是还要的哦。买的不来，就是垃圾的。走，装。嗯。